バカ野郎。バカ野郎。还认识我吗？属下败家。说的没错，所以我每天都想着你。很快，我就要送你们兄弟三个在阴曹地府里团聚。必死无疑。大哥，三弟，我还是让你们失望了。瞧瞧这个，看看熟不熟悉。就是你杀死我二哥的。没有太费力。你对我还有印象吗？我要用我二哥的军刀来祭奠他的灵魂。谁说我要牺牲我自己的生命？我送给你一个惊喜。Oh!
死，你也得死，所以咱们好好考虑考虑，看看谁能活得更长吧。铃木武雄，郑少君，很好。现在我们都知道了对方的位置，这样可以节省很多不必要浪费的时间。在杀了你之前，我得先跟你掰扯掰扯。祸不及家人，咱俩的私人恩怨和我爹还有杜鹃没有任何关系，你把他们放了。祸不及家人，这话你也好意思说出口？那我哥的死怎么算呢？谁把他杀了，他就必须死吗？还有他的家人，我要让你尝尝失去亲人的滋味。杀死你哥哥的人不是我，是你们的天皇和你们的帝国。从你们踏上这片土地起，你们的命运就注定是死亡和失败。别那么多废话了，我就让你死个明白。你爹和杜鹃，一个在济慈医院，一个在内田道馆，你就算救也只能救一个。你拖的时间越长，你亲人活的几率就越少。那就让我们开始吧。Thank you.
追！动手吧。